后来最近各县市的民众拢按照着顺序陆续咧注预防射。台南市归仁区的区公所嘛特别安排到较偏远的大潭卫生室，透过各里办公室的协助甲配合，顺利帮偏乡的长辈时代来注预防射。台南归仁区公所特别伫大潭里的卫生室增加注射的地点，好住伫较偏僻也是行动不方便的老大人，会使来遮注射。或者是大开想要住就近服务长者。那后续如果还没有排到的，不用紧张，下一波的疫苗很快又下来哈。来到大潭注射，唔但爱有区公所甲在地卫生所人员的配合，当地里长甲里干事更加是非常的重要。特别是里干事的部分，来服务各里的长者，来服务相关的人员。那另外呢，我也特别感谢卫生所特地呢以行动医疗院所的方式来移动到我们偏乡的这里的大潭卫生室。透过一批过一批疫苗分配到地方，会使注射民众甲年龄层嘛慢慢放宽，嘛希望讲大家会使伫共同配合下，让这个疫苗注射的过程会使更加顺利，早日间恢复正常的生活。